这个皇冠的花前期施肥呢啊，跟西红柿又不一样啊。西红柿呢要略缺肥种植啊，防止徒长。那皇冠呢无所谓了啊，只要皇冠苗里啊就施大量施肥就行了啊。为什么呢？黄瓜不怕旺，黄瓜呢本是全雌的，植株长得越旺，那越结黄瓜，是吧？所以说呢，我们主张呢，这黄瓜长好根了，两层根、三层根出来了，马上大量施肥呀、啊，啊，然后呢，黄瓜呢，它耐盐，那肥料多了，它没事儿，啊，黄瓜呢跟番茄的管理它是不一样的。然后呢，我们黄瓜施肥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好氮磷钾的比例啊，啊，如果你氮肥施多了，啊，只长叶子，长大叶子，啊，不结黄瓜了。然后呢，你缺了氮肥呢，它又不行。所以说呢，我们一定要，我们黄瓜施肥的时候啊，一般的我的比例呢，氮磷钾是3:2:3，然后呢，一定要氮肥高于钾肥啊。如果你翻过来之后呢，茎秆变硬就坏了。